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豪哥。今天回家了啊，快过年了所以回家住。家里呢也是刚刚装修好啊，所以刚搬进来不久。这个呢也算是豪哥的一个工作区吧。家里有一个电脑啊，这个电脑没联网啊，现在没联网网络还没通，网络没通，所以今天呢给大家拍一期开箱视频。开箱什么东西呢？是大家都比较关心的一些拍摄的设备。那豪哥的拍摄设备主要的主力机型有索尼的 A7S3，就是目前现在在拍的那个机子，镜头是4码的17到28，光圈2.8的那块镜头。然后还有一款主力机型是索尼的A6600，配的是4码的16 f1.8 光圈的一个定焦头。主要是两款这样的一个主力机型，一般我外出拍的都是这款机子，然后一般我放在车上拍的就是另外一块索尼的6600拍的，其他机型用的比较少一点啊。那今天我给大家做一期开箱视频呢，就介绍平时不用的这样一款机型。那这块机型呢，一般我建议大家做一些 vlog 自媒体或者拍摄视频的一个初级机型，我觉得非常合适啊。豪哥给大家看一下，因为我是每个包里都会放一套相机啊。平时我背书包的话，我会车里放，我的包里会放一个这个。我要是背一个小包的话，我会放另外一个拍摄设备啊。这个呢就是之前买的狗9啊，其实用的很少啊，狗9用的很少。我总感觉收音效果不是特别好，因为大家知道。拍视频最主要的2个因素就是稳定的画面跟清晰的声音。这个拍摄视频呢，都是白天拍效果会比较好一点，晚上拍的话那肯定没这个效果好啊。所以白天拍的话，你在户外的话，这个机子完全没问题。什么呢？咳嗽了。好，我给大家。这个我买的是之前的一个兔笼啊，金属的，但是现在我看到网上又出来一款它原装的一个兔笼，我觉得特别好，我给大家做一个开箱视频啊，就是这个，我们已经打开了，因为包裹特别多啊，所以也不知道是什么是什么，告诉不知道什么原因咳嗽啊，要喝点水。大家看到了吧？这个就是一个狗9的一个兔笼啊，作为一个初级的，就是说拍视频的那个 vlog 博主，可以用手机，大家看一下，可以用手机，但是手机呢它有局限性，比方说它容量不够多啊，或者你拍着就感觉想拍得更好一点的话，你可以手机加相机或者加 vlog 这种或者加那狗9这种综合起来。那手机的视频呢，基本上都简单的剪辑可以在手机里完成。你一般要有一些复杂的剪辑手法的话，你都需要得电脑完成。所以说你一开始做的话，只想简单的玩拍的话，你可以用手机。但是你想慢慢想拍着又能挣点钱，又想好好的在这个领域里好好的玩的话，那豪哥还是建议你用相机拍。相机拍之前，首先这个是第一个。狗9运动相机它非常稳定的画面啊，声音稍微差了一点，但是作为任何一个领域的摄影师，哪怕我现在用的 A7S3 都离不开运动相机。豪哥有好几个运动相机啊，之前买过国产的，但后来国产都已经淘汰了，现在都用的是GoPro 啊，GoPro 8、GoPro 9啊都有，然后就是这样一款，你看。这上面它是带那个话筒的啊，它是带话筒，所以相对来说收音会比之前的收音会好很多啊。把它打开啊，这个怎么打开？掰不开呀、啥情况？掰不开呀，我得研究一下呀。研究一下，这咋打开嘛？对，就是这样掰的呀。对，就这样掰开就行了。好，掰开。我来擦一下。买这种电子设备啊，尽量豪哥也建议大家尽量买高出品的
也不要买老款的。但老款的你有时候也可以多备几个的时候，你可以买老款的。现在狗巴是性价比比较高的。然后要把外面一个盖子要拿掉啊，这个盖子拿掉以后，它防水性会差一点啊。但是我相信装了这个原厂的，它防水性还是可以的。然后大家看一下，直接它这里有一个 Type C 的那个转接头，直接插进去就行了啊。直接插进去 ，OK， OK， 卡住，你看严丝合缝，这个比这个效果也好很多啊。这个呢也好几百块钱呢，啊，然后这个是600多块钱啊，然后再把那个话筒套上去，对吧？这个话筒套上去，这是怎么套呢？啊，应该是这样。OK， 好，就把话筒套上去，那就可以了。然后下面的支架还是用原来的支架啊，那就不需要用这里的支架了，这个支架就不需要用了啊。然后还是装上我在这里，对吧？然后这个把这个装上去，哦，它还配了这个，你看原配的还配了这个，给大家看一下。它里面还有这个东西，原配的那个，然后原配的，另外一个，这什么呢？啊，这2个原配的那个卡口都会有啊，然后好好把它装上去。哦，我这里还配了一个原厂的话筒啊，不是话筒，灯光啊，我一会儿拿上来给大家看一下。好了，已经拿上来了，给大家看一下，这个就是原厂的，啊，非常小巧。你看，好，我们已经装好了啊，然后装在这里，插上去，非常严丝合缝，就这样可以开了。你看，啊，然后开机，这样就是非常，只要环境音不是很嘈杂的时候，这个就完全可以替代你，做一个 vlog 下去，而且非常轻便，啊。好了，现在这个用的就是豪哥的那个索尼 A7S3啊，然后豪哥是摄影师出身啊，是人像摄影师出身，所以你看光线，灯光，好几个灯光，对吧？这样3个灯光啊 ，OK， 我再加长一点，你看，我就可以这样拍了啊，这样收音效果也会特别好啊，也会就是你只要灯光好了，这个上面没灯了。这个已经这个没电了啊，我一会儿给它充个电啊，这个就小的补光灯啊，你在外面光线不是特别好的就可以对自己补光啊，这样的一个 GoPro 套装的话，那就是特别适合在环境很好、环境不是很嘈杂的地方就可以使用啊，这拍摄效果也不会很差，对不对，朋友们？这个可以吧？对吧？给大家看一下。这就是我的卧室啊，下面电脑因为网络没连接，所以说没开电脑啊，这样就效果好很多了嘛，不错吧？所以朋友们，你真的要作为 vlog 摄影师的话，或者拍什么行业的摄影师，比方说各个领域的都可以 ，GoPro 绝对是一个非常好的入门的首款的一个机型，而且画质也不错。你只要不是晚上拍啊，白天拍，然后风景好的时候拍，外面环境不是很嘈杂的话，我觉得配合这个原厂的兔笼，它收音效果肯定会好很多。它有海绵，可以过滤一些风噪但是只能过滤一些风噪。唯一的缺点就是电量它不是特别好，就是电没用多久就开始没电了。但是豪哥也建议大家可以带一颗充电宝就行了，不用配什么乱七八糟的一些东西啊。它在这里可以充电，大家看一下，你看，拿一个 Type C 的接口，直接拿个充电宝可以给它充电啊。这个很多的一个接口，我看一下，上面是什么？下面是充电的，它还有话筒吗？这是话筒的收音吗？好像还可以有话筒接话筒的，嘿嘿，好像我发现有一个话筒的3.5的英寸的那个话筒的接口都有下次我试试啊。这样的话，我觉得比一般的相机好用太多了，而且它里面也有变焦的功能。我现在是广角，它也可以镜头会拉大一点。我这个广角有点背景就和
后面就虚化了。好了，这个在 vlog 领域或者在视频领域，豪哥的所有的这种开箱视频希望对你有帮助。而且狗9确实它前面还带一个屏幕，它可以看得到自己啊，你也可以很自如的这样都要拍，对不对？而且效果也不会差啊，所以我觉得狗9配一个酷龙就是非常好的一个 vlog 的一个拍摄视频设备啊，然后再带一些灯光，你看这是小的灯光，你觉得嫌小了，你可以配一个大一点的，给大家看一下这个大一点的，对吧？这个灯光太亮了，我可以调，这个色温，这个是调色温，我搞错了啊，我拿我这个吧，你看这个光线就可以，这个是调色温的，那光线调暗一点，你看。就直接装在这里，你看，也可以，你看，这样就也效果特别好吧？你看，对不对？也不是很重，它还是无极调速啊，它光线可以调的，你看亮了，你看这样效果就好了。豪哥是摄影师出身，所以说光线对光线的东西会比较讲究一点啊。然后这边还可以倒个背景灯，你看后面背景光变蓝色调了，看到没有？这个打个背景光啊，都可以。所以打光这一块，豪哥还是比较专业一点。好了，希望这期视频对你有帮助，朋友们，今天视频就分享到这里。